3、2、1，完啦！嗨，我是阿天天，今天来跟各位分享的是老二哲学。首先，你必须要认知一件事情，就是你的客户的商品是排前3大吗？如果当你的客户商品不在前3大，而是在90甚至于是新品，这时候你要出一个绝招，这个绝招叫老二哲学绝招，抓着第一的任何东西，紧抓着不放。那你就会自然而然的从第9或第10直接蹦到前3。当第一品牌提出了任何观点，或者是任何产品利益、产品行销目的，那就跟着他说。你后面呢再加一点形容词来 support 你自己的商品。第二就是第一品牌正在办任何活动或 event， 你也要跟着办。他可以办大规模的，那你就办小规模的，就 follow 他办。这样子，你的讯息就会抢到第一品牌。再来第3呢，就什么叫做 Me Too， 也就是说，当第一品牌他提出了一个与消费者有直接连带关系，而你的客户的所有产品内容一定要跟第一品牌一样，我也有。因为当你跟第一品牌拉近关系之后，消费者就会认为啊，这个牌子也有然后再来第4点，那就是通常第一品牌的价格非常高，它的产品力因为高，所以它的价格也高。那你就是稍微低价策略，因为当2个产品的内容差不多的时候，一个高于这一个商品，消费者有共同的一个心态，那就是捡便宜心态。所以当他看到2个商品的内容一模一样，那当然他会买便宜的。这就是一个非常棒的主要的观点。你的客户绝对不会像前3大或前5大的广告量那么大，而你提出了一个新商品力的时候，你将是硬碰硬，消费者绝对不会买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是个 nobody brand。当你是一个 nobody brand，never ever 硬碰硬的行销策略，那只会浪费客户的钱，打在水底还没有回音哦。最后一项就是，当你已经慢慢的走进前5大或甚至于前3大，这时候的你就要反击，要提出第一品牌没有说、第2品牌没有说的东西，然后再慢慢往前攻。那这时候客户的商品就会急速的向上，销售力会加强。follow 前面所有人成功的案例，紧追着它，然后往前冲。这就是所谓的第2哲学行销策略。听懂了吗？听懂了，你就会发哦。OK， 拜拜。